感后咳嗽不止，记好药店角落这个实用药，一顿饭钱就能帮助一个家庭。去年高发期帮人无数，药店一般把它藏在角落，但我们医生经常在用，它就是虫草川贝膏。现在这个季节气温忽高忽低，一不小心就容易生病。我身边就有好多人又得了流感，整天咳个不停，白天咳，晚上也咳，咳黄痰又少又黏，有时还会感觉胸口闷闷的，呼吸不太顺畅。这时不需要去药店买一堆药，记好虫草川贝膏就行，能够止咳化痰、清热润肺。纯中药调理成分温和，不管是流感后嗓子又干又痒，咳黄痰，还是久咳不愈，咳起来连胸口都跟着疼，经过医生辩证后就能用。这些你们记住了吗？